diagram 给各位看啊，基本上就是两段两个模组啦哈。一个模组的话，也许就是什么全省邮局的合并吧。一个模组也许就是全省邮局的分割。那合并的话呢，基本上就是run完它之后哈，它会帮我产生一个 o.tst， 那并且把旧的档案给删掉哈。这个刚刚有run过，好，所以把它合并在这边，然后并且把这些档案都清空。然后分割的话，就是再把这个档打开，打开之后的话呢，按照它里面的这个两个换行做切割。那切割的时候的话，我刚好提到，那会牵涉到一个存档的档名。那还好，就是因为哈，存档的档名刚好我从这边算过来，三重这两个字哈，刚好就是第十六个、第十七个，三重第十六跟第十七，刚好就是三重两个字。那我可以拿第十六跟第十七这两个字当成是它的档名。那还好呢，底下的中立也是一样，也是第十六跟第十七，底下的南投刚好也是第十六跟十七，所以哦，这个是因为有一个固定规则在这里。那当然，如果将来你的规则不是这样的话，恐怕你就要想一个是可行的，不是说你自己随便找那个一个，或者是说你可能在哪个地方把档名全部记在一个档案里面也可以的，或者放在一个串列里面也可以，反正就是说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那至于怎么解决当然每个人想到的方法都不一样，尽量是用最简单然后呢不容易出错的方法解决问题不要想一个那个很麻烦的方法。所以我这边有两个方法，一个是用 split， 一个是用 find 的话是找那个换行，就两个换行的位置好，所以呢我就把它一个一个切开之后，然后存档之后的话呢，最后再把这个 o.tst 把它 remove 掉remove 比较简单，因为它一个档而已所以执行然后先把它切割完之后，然后把那个 o.tst 就把它删掉了所以其实有两只程式一只就是刚刚的那个全省邮局的合并，那一个是全省邮局的分割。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全省邮局怎么分割那首先的话呢这个分割的方法，我先把它先把这个先删掉好了然后恢复到这个刚刚的状态，也就是说针对这个 o.tst 把它分割之后的话，这个放在哪里呢？其实我们的需求这样，把这个切割完之后放在这边25个，然后25个之后的话呢，再把这个给砍掉，大概流程是这样。所以呢，首先的话，我会需要做什么？先把 o.tst 打开。所以打开的话呢，当然我们很简单，打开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所以请各位待会建一个新的模组，然后呢，首先的话就是 f 等于 open， 有没有？把这个路径有没有？这个路径是什么？在 c 冒号斜线，我是放在桌面上的所以在桌面上有一个叫 o.tst 的档案，然后用 R 模式帮我把它打开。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的 o.tst 就会被读到 F 物件里面了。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利用什么？利用读取。所以我要需要把这个什么 o.tst 全部读取。所以全部读取的话就是 F 点 read read 就是把所有东西读进来，后面的话再做一个档案切割。OK。不过你也想说，老师为什么你 read 之后直接 split 啊？其实你这个也是比较经典的写法，在 Python 允许这样，那其他语言不见得允许当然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写啦，应该前面我们是一个 s 好了 ，s 等于 read 之后，好吗？所以这个应该我们原来是写成这样，就是 read 之后，然后把这个读取全部的资料放在 s， 然后再把这个 s 做 split 切割。有没有这样的？其实原来应该写这样，只是说在 Python 有的时候它可以做完一个动作继续串 ，OK 那所以呢，我们这个地方把它改回来好了，改成写这样子，应该大家会比较亲切一点点然后呢，我们按照它里面，所以呢，这个打开之后呢，这个档案里面就会有很多个换行，所以换行的部分就是把它字稍微再换小一点。把它换成12号字好了 ，OK 然后呢，这边的话就会有一个两个换行两个换行，一样档案跟档案中间有两个换行，
所以呢，我就根据这个两个换行做 split 切割，所以呢，总共会有几个档案，总共25个档嘛，所以啊，理论上会这样子。它的切割方法是这样，我把它切割的部分就是会从这个地方做切割，有没有啊？这个的话，三重就0，中立就1，然后底下应该是南投就2。那这个索引值就这个嘛，那我可以把这个一里面的资料存一个档，叫三重，这个里面的一个档叫中立，存一个档，所以呢，我就把它做 split 的切割哦。但是可能要注意一点，就是说，因为这边底下有没有在最下方，因为我们好像会多了一个，这边有个换行，这边有个换行，所以如果你 split 的话可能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理论上是0123，应该是这个，应该最后一个应该是什么？应该是凤山吧，凤山的话应该是24啊，就是第25个档案。可是底下因为我们 split 切割到这边，这边可能会多一个空的，这边应该是25，这个25可能会是多余的。那也许假如说多一个，你可能最后要把那个扣掉，不然的话呢，你如果把它存档，会多存一个空白档案。OK， 好，那所以呢，我们就是利用那个 split 把它做切割，切割完之后呢，放在一个 list 一，所以这个 list 一里面的话，你可以把它 print 出来，理论上就是三重、中立，然后一直到凤山里面的所有资料都在这个 list 一里面。那我就分别把它一个一个读取出来之后，那各位可能会看到这边有个减一，有没有？有没有？这个总共的长度减一啦。那减一是什么道理啊？其实就我刚刚讲的，因为最后这边会多一个反斜线 n， 反斜线 n， 你一切割之后，这边多一个空白资料，那这个空白资料你不能拿来处理啊，会多一个空白，知道干嘛？所以要记得哦。所以为什么这边会有减一啊？就顺便特别说明一下，这个减一主要是针对最后面这边会多一个空白的，切割完嘛，会多一个不需要的资料，那把它去掉。OK。那还有一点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方的那个 for i in range，如果你是零开始的话啦，零逗点，跟各位讲一下，如果假设 range 里面零逗点，是可以省略的。OK， 零逗点，所以如果你索引值从零开始，零逗点是可以把它省略掉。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所以我后面假设你看到，奇怪，为什么老师你这边没有零逗点呢？OK， 意思是说零逗点是可以拿掉的。OK， 就好像说呢 ，range 后面其实应该这边多一个逗点一吧，因为逗点一是预设的，所以不需要。所以跟各位讲一下，这个是都可以省略，这个也可以省略。如果将来你看到程式里面，老师你为什么你没有从哪个地方那个 star 值没有啊？没有就是零开始了。OK 哈，把这边减一，然后就分别怎么样，把那个档案呢，所以呢底下这两行。基本上就是存档，存成什么档？那首先的话，当然，我们就先从三重存档，存在哪里？存在全省邮局地址里面。那存档的后面有一个档名，档名加上副档名，副档名是点 TST 哦。那我们的那个档名，我刚刚讲过，就会是在哪里？就会是在第15跟第16个字。那如果第15跟第16个字，特别注意哦。在那个 index 索引值里面，你可以写成这样子，第15跟第16字。那特别是因为文字，它的位置从0开始，所以呢，如果假设你要取某个字串里面的第16个字的话，记得哦，一定要减一，所以从15开始。然后呢，我要第16个字的话，那第16个字的话，所以16跟17嘛，所以17的话理论上它应该在16停下来，所以16停下来的话，那应该是跟着一样，应该是16要执行，所以后面记得一定就是17停下来。那如果这样的15冒号17的话，那意思就是说，我取的就是第16跟第17个字。 OK， 这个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 OK， 这个地方的话呢，主要是针对我取这个资料里面的第16跟17这两个字 ，OK， 把它取到这边来，然后后面串它的副档名。那所以呢，这一行呢就是先把三重先存档点 TST write 出去，
然后呢把资料写到这边，跟着写出去，然后 close 换下一个，换下一个，也就这样的方式哦，总共有25个档案，然后就存档之后，最后再把 o.txt 把它拿，把它 remove 掉。所以 remove 的话，因为只有一个啦，所以我们 remove， 然后把路径给它，然后它放桌面哦，桌面上有一个 o.txt， 那就把它 remove 掉，然后就完成分割动作。所以其实哦，程式主要的这个相关步骤哦，大概说明一下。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啊，这一段程式嘛哦，在云端上也有哦，所以请各位可以先试试看哦。那刚刚，所以这个读取的话是这个 open read 切割哦，所以这三行其实是读取。那存档的话呢，其实基本上就是这三行哦，三行。然后这个就是一个一个帮我跑一个回啊，最后就把档案删掉。OK， 那请各位试试看，那画面在刚没切哦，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哦，完成那个这个泉水邮局地址分割的部分。然后我是把那个刚刚的这个程式哦，把它放在云端白板上面的第28页的地方。OK。那除了说刚刚的方法一之外啊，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啊，这个方法二也是我之前写的啦，然后我是用另外一个方法叫 find 的话哦，就是寻找了，顾名思义啊，意思就是说，因为反正呢哈，我将来就是寻找什么，寻找我的这个档案的头尾巴一定是到哪里的，两个换行，所以我就先找到第一个，然后在第一个档案的头跟第二个档案的尾，然后就把它存档起来。OK， 好、所以啊，这边后面其实加二意思说往下找，找到之后呢，再跳两个换行，然后的位置继续往下找，找到之后的话把它存档，找到之后存档，不过后来发现好像方法二理解上面呢反而不如那个方法一啦，所以这个部分提供给各位参考，好，那这里的话请各位试试看，最后做完之后的话。当然你就会有两个 module 了，两个模组，那分别就是说呢，我们可以执行这个分割的话，执行之后它就把分割完之后这边就有了，那这个 o.txt 就删掉，那再来执行那个合并部分的话，就是再执行它就是再把它合并成 o.txt， 那原来的资料就移除掉了，所以两只程式呢有点像是一个循环，一个是帮我做合并的动作，一个是帮我做这个分割的动作。OK， 所以请各位试试看。